钱。很久很久以前，人类的生活中没有钱币这种东西，人类没有办法买东西，只能换东西。这天，原始人在照顾自己的羊群。1、2、3。突然，他的肚子饿了，但是他已经没有食物。嘿呦，嘿呦，好香，好新鲜的水果。哎，我想用羊和你换水果。没问题，我家正好需要一头羊。我用这么多的水果跟你换，很公平吧？后来，人类开始使用金和银合成的硬币。中国在1000多年前便发明了世界上最早的纸钞。哇，好多钱哦！嘿，让我数数看有多少钱呢？1500、1600、1650、1665、1666。这是我们家这个月剩下来的餐费，我要把这些钱捐出去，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哦。